其实呢，到现在我们都要想要讲的是，到底我们知道的真相有多少？好，昨天这个真相我们知道了，这真的是卫星，不是飞弹，不是 missile。好，为什么？因为昨天的这个新闻你知道吗？又再一次的让世界看到台湾，外媒多少家报道啊？大家讲的是什么？翻译乌龙，影响到选举动向。看几个标题就好了。来，《New York Times》他们怎么讲的？他说呢，missile rocket satellite。大家是不是分不清楚？傻分不清楚它到底是什么？台湾人英文是不好吗？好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对岸，他们有飞越了低空飞越了我们台湾上空，然后造成了很多的混乱。好，另外呢，这个富比士他们是怎么报道的？他们直接讲啦，说呢，这个叫做falsely sent， 就是错误的讯息。还有什么？还有 Bloomberg 他们怎么讲的？他说呢，这个东西呢，基本上是 air raid cause pre-election anxiety。好，就是告诉我们嘛，大家对于这个讯息，他心里面会有 anxiety， 会有焦虑感啊，大家心里面会有很多，怎么会有这样子的一个错误？这一些跟芒果干有没有关系？赖清德说不是，我们这个叫做民主，这个叫做给大家一个知的权利。而且你看，中国就是运用战争跟和平在做大外宣，企图的在影响我们的选民。蔡总统还说什么？说台湾要用选票来告诉世界，一起挺民主。好，这一些都是他们说的，但是还是有人他国防知识被民进党一直说很厉害，是谁？吴怡农。吴怡农昨天在脸书上头 po 文，就4点而已，结果现在竟然被出征了。你会说吴怡农被出征真的假的？好，他是提出了几点质疑，他直接讲了，说很不幸的，国防部在选举前3天亲自示范如何发布争议讯息，甚至还说这个是拉惨的发布应变讯息，结果连吴怡农都变成中共同路人了，这个真的是让大家都吓傻了。然后呢，甚至还直接的在讲说，你不要搞不清楚，乱放炮。大家开始在说了，什么时候国防部不容置疑？甚至你看看，就连吴怡农他所提出的这一些质疑，竟然都会变中共同路人。那大家也开始在问了，过往呢，他其实在民进党里头被说是国防专业，但现在是不是换人做做看？原因是昨天在脸书上头，很多人也看到了这样子的一个回复。黑熊学院的粉专直接讲了，说为什么之前没有发警报？你们这些人一直质疑这一点，拜托，是因为先前都没有像这一次一样，没有飞到预警的范围内。其实呢，他这一次是什么？他特别强调了英文单字，帮我们来注解一下。missile， 他说可以解读成依循弹道飞行轨迹，说只要呈现抛物线的飞行轨迹都可以叫做 missile。好，甚至呢还直接讲了，说这一次确实用语没有那么样的精确，但是这个要帮台湾人上一层课等等呢。现场有国防专家，我们来问问看是不是真的。我们的理解，我以为它只是飞弹而已，只是一个这个飞行载具而已。那他现在呢告诉我，那个叫飞行轨迹，这些都叫 missile， 跟我们认知真的差很大。甚至呢，就连翻译哥，他的认知也不一样。他直接讲啦，说这个叫错误连连呐，包括什么？包括 air defense 写成了 air raid。satellite 这个通通都写错，他说错的太离谱了。赵怡翔被出征，我现在有点担心我们的 Vincent 赵怡翔，吴怡农被出征，我有点担心 Vincent 赵怡翔，他现在会不会变成下一个被出征的对象？好，可是呢，大家看到了这里，其实。可能比较深入的群众，他们看完之后，他们的感受是什么？他们看到这一则幕后报道，他们看到了，其实我军是14分钟决策过程，数十秒才决定要发这个警报内容的。好，这个记者陶本和告诉我们，他所掌握的幕后就是呢，基本上那个时候他们有发现已经偏离了，所以最后呢，他们认为大家应该要有一个知的权利，才会选择在事发过后的3点17分发出讯息，甚至呢，国安高层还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勇敢而且正确的决定。至于蔡英文总统呢，他则是看了陈其迈的智慧手机才知道，因为呢中共发射卫星而有国家警报。大家开始在说，怎么可能？国安汇报都没有看过吗？你还必须要发射卫星才看到陈其迈的手表，才知道说这个是国家警报。这一些大家都想知道，为什么现在的总统跟我们以前所知道的他这些情报不太一样？好，包括了什么？包括了蔡英文
过往当中也有很多这样子的一些报道，幕后报道，独家报道，像是他帮我们挡下了疫苗，好，原因是因为那个疫苗他知道有问题，像是兵役延长的时候，一样是压到最后一个才拍板。蔡英文还为了一群人一个关键字大战军方，像是呢，其实现在呢，我们国安高层还帮我们解密、宁静作战等等等。这一次呢，也是因为我们的决策过程知道说他射偏了，赶紧很勇敢的做下这个决定。这一些的文章，大家开始在思考，想告诉我们的讯息真的是内幕，还是这当中其实讯息当中有透露意涵？请教亮哥，您怎么样来解析？好，原因是因为现在我们的媒体有人是这样报道，但是外媒看到的则是说我们是翻译乌龙，我们会影响到选举动向。我讲一下那个总统府后来透过陶本和写的爆那个料哈，这个西昌卫星是3:04射出的，然后他说他隔了14分钟决定公布嘛，对不对？你知道这个卫星那个火箭射多快吗？那个能够把卫星，因为它要抵抗地心引力，要往外射，它每秒是9到11公里，所以1分钟。它至少可以飞500公里，那你知道西昌距离台湾有多远吗？1900多公里。你14分钟，亮它是越飞越快。我知道，所以你14分钟做出这个简讯，它早就离开台湾了嘛。对的。所以你这个是在骗谁呢？我跟你讲，它大概4、5分钟就已经离开台湾了啦。就是你从西昌算到台湾的距离嘛，大概1900多公里，他1分钟大概就飞了500公里了，4分钟就已经离开台湾了。你是14分钟之后决定发这个简讯，你是要骗谁啦？我觉得总统府要凹哦，也根据一点物理好不好？就好像我们在讲的嘛，说他射高，国防部承认他射高是500公里，那请问500公里如果真的掉到台湾地面了？它速度又这么快，那经过大气层还会剩下什么？因为它第一段火箭在这个贵州贵阳就掉了嘛，那第二段在湖南的那个郴州嘛，对，所以你到了台湾已经500公里高，你即使有掉落了，会掉在台湾本岛，那不会被大气层烧掉吗？对，你告诉我们一下嘛，就说我本来也是学理工的就说你这个不要去。让学理工的人觉得你们是白痴啊，或者你根本就违反了理工知识啊！你写这种文章，你以为你有解决问题吗？我跟你讲，你圆更多谎人家就更多反驳啦。你事实上，他3:04发射，你如果真的为了台湾的安全，如果是飞弹或者你认为是一个不明飞行物，你照理讲，你大概5分你就要发。航空警报了，就是3:5分或3:6分，结果你是3:17你才发，那你还跟我们讲说，我们必须要警告台湾民众啊，太可笑了吧？国安高层事后得知，还说这是一个勇敢而正确的决定，不要这样骗百姓，好不好？国防部也要有自己的专业啊，要令人尊敬啊。你隔了14分钟，已经不在台湾上空了，你还说这是一个正确、勇敢的决定？然后你接下来看蔡英文讲什么？哎呀，中共搭载卫星的火箭射过我们南部的上空啊，所以我们要坚定发展国防啊。对不起啊，这个卫星是科学卫星，不是军事卫星，是中国社科院。跟欧洲的航空总署，还有德国的 Max Planck 研究机构，人家是一起发射的就是科学卫星啊。你蔡英文，你身为总统，你还要这样骗老百姓呢？科学卫星有哪一个国家会发国家级警报啦？它就不是军事功能嘛。你还要把它连接到说，哎呀，所以我们要发展国防啊。要不真的不然，他们会改变台海现状啊！科学卫星要改变台湾什么现状啊？你总统府、国安高层
连同国防部一起诈骗台湾民众，真是可悲啊，可悲到了极点啊！其实作为百姓呢，当我们昨天手机响的时候，我们想知道的是，这种空中告警预警系统它发生了，但它就是一定要告诉我说，事情很紧急，我要赶紧做什么样的处置。如果说呢，事发当时，你都一直没有告诉我，然后一直过了10几分钟之后才告诉我，那我们就想问，这个逻辑是不是怪怪的？好，现在呢，国安高层说这是一项勇敢而正确的决定，但是我们也想问啊，事发当时蔡英文总统告诉大家，别干好总统底家，这个逻辑是不是也怪怪的？SOP 也很奇怪嘛，所以网络现在就出现了这样的梗图啦，就说呢这一次的事件是怎么样？是呢一个卫星的图片，然后呢告诉你satellite 傻头赖，好，这个网友的梗图。另外呢还有说，哇，这个卫星，因为昨天真的很多人看成飞过越南，所以呢，下面变成了一个卫星，然后变成这个越南风情一样。整起事件其实在网络上面，大家引发的讨论会这么样的剧烈的原因，是因为昨天真的很多人被吓到了，兵哥。可是后来这个总统府才告诉我们，不是虚惊一场。大家想问，会不会有点扯？其实我老实讲，这一次为什么会大翻车，最主要是因为它采用了国家预警系统这个简讯，结果呢是没有对象，直接所有在台湾人全部都会发。那抱歉，在台湾不只有台湾人，还有外国人，还有外国媒体记者。所以外国媒体记者都发到，你要知道很多外国媒体记者他是不认识中文的，所以你前面那一段他是看不懂，所以他不会误认是越南。可是后面那一段他可是清清楚楚看懂。你后面那一段叫做空袭警报，有飞弹越过台湾上空，叫大家小心注意。那如果你是外籍记者，台海又被誉为全世界最危险的地方之一，你会怎么想？你会觉得台湾是不是要开战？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这是蔡英文他们没有预料到，所以才会闹得这样沸沸扬扬，让台湾全部同时跃上世界各大媒体，又让世界看见台湾了，非常棒。我看到 New York Times 这个标题让我想到超人的开头 ，It's bird, it's a plan, it's Superman 。因为你搞不清楚到底是什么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你以为人家在称赞你吗？人家在嘲笑你，很丢脸呢。这种被人家世界看见台湾，你觉得很好玩吗？我老实讲，我也很佩服啊，在第一时间，陈其迈那个手表一响起了，蔡英文立刻看，我不知道他们两个视力好成这个样子。我连我手机那个国家警报，我手机这么大一只，我都要这样看，我才看得清楚上面写的什么字。那个手上戴那个手表这么小，蔡英文就一眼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它上面写的是什么。他应该视力很好，他视力又好成这个样子啊，那眼镜戴骗人的，就是他老花眼了，他跟我年纪差不多。人家说不定保养很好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眼球的眼力老化，这个我觉得他早就知道什么事，而且他本来就应该要知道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去年就公告了，去年就公告，在昨天这个时候要发射的卫星，而且是国际周知的，所以蔡英文明明就很清楚，这是跟欧洲科学团队大家一起联合制作的一个卫星，然后发射升空。你明明就晓得这件事情，然后在那边装死。大家去看现场就知道了。现场你看到所有人出奇的镇定哦。如果你是总统的随扈，现场在那边警报声大作的时候，你是随扈，你一点反应都没有，这不是超奇怪吗？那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状况呢？那我必须讲，这个黑熊学院这个沈伯洋每一次发言都显示出自己的无知啊，还去跟人家扯什么 missile 不是那个意思。你刚才说他是 missile 汤算了，你到底在扯什么啦？还是赵怡翔稍微好一点点。你沈伯洋你怎么解释？你后面的英文是直接是空袭耶，那你还要扯什么嘞？所以我真的觉得这件事情，幸亏他们忽略了一个细节，就是让外籍记者也接到了这个简讯，所以才造成他们大破功。总统府只好被逼出来讲说这个没有政治意图。如果不是因为外籍记者都周知的话，我觉得他们一定要把它炒作成，你看就是老共趁我们选举的时候故意放卫星，故意要破坏台海和平。陈建仁一开始就是这么说的，吴钊燮一开始也是这么说的，所以民进党在干什么，大家还不清楚吗？好，但是呢，当然了哈，这个媒体幕后媒体他们也有报道啊，说没有，只有他们独家的了解哈。其实那个时候他知道有这个既定计划，只是呢，他在想的时候，他也是看了手表之后才知道说，哦，是因为这一件事情国家警报，但他当时呢还没有掌握到火箭的飞行的航线跟原本掌握的航线不同，他还没有掌握这些细节。但我们也想问啊，三军统帅怎么会这么，如果是真的这么重要到国家警报的话，那唔知啦。
现在他总算啊，因为我们昨天很密集的说这个在国际间早就公布了，而且呢拿出所有的证据，连这个维基百科都已经早就公布了。那也就是说，在1月9号那一天，他们要发射这款卫星，而且它是跟谁合作的啊？所以欧洲的航天局跟中国大陆的航天局，他们是在紧盯的这个发射的任务。然后长征2号丙的这个它的成功率是98%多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成熟的一个火箭。那它的失误率是极低的，而且呢，它的整个轨道它是要低轨的，所以它的整个轨道的航线，而且什么时候的第一节要掉落在哪里，现在来讲都已经很精准了，因为他们是完全可控制性。第一节会落在哪里？因为他们一定要尽量掉在人烟稀少，也就是说不是村落或是人的居住地啊，所以现在已经可以精准到控制它每一节火箭的残骸会落到哪里，都是如此的精准的时候，然后它本身要送到哪一个轨道，也都如此的精准。那你台湾对于这个整个飞行计划根本不知道，你怎么可以说它是要送到太空中的哪一个轨道的哪一个点，说它偏离了？这个很明显的就是一个都是假的，很明显的都是假的。不然你告诉我，你如何跟欧洲的航天局有连结有合作？我们的国防部说我们早就知道它的这个轨道的飞行方向是怎么样，你完全是没有办法知道的嘛。所以在这个情形下的时候，你国防部你找飞弹专家来告诉我们，找火箭专家来告诉我们，你如何知道长征2号丙它的飞行是怎么样的计算的？所以你可以知道蔡英文也早就知道了，那就是有预谋了。合理的，我们的揣测已经被间接的证实了。所以你蔡英文，你早就知道要发射，你也知道要发展，要发这个国家警报器，所以你也知道你准备要说这些话，你只是万万没想到，你这个外媒记者的时候，你想忽悠他们，结果外媒记者却攻击批评台湾在这方面的英文能力那么差，甚至他们的语义中高度怀疑就是在为选举炒作。你一看这颜面摆不下来了，然后就开始圆谎，说了一堆谎说太多了，还真的就圆不回去了。黑熊学院就把脸丢光，你干脆以后就抱着一本那个大英字典了，然后碰到什么英文那个专有名词的时候，就来看看它的解释怎么解释，然后你以后都不要用专有名词来讲了，你都用那个英文解释来好了。